没想到吧，江阳能够把这么一个小东新城带到现在这个地步啊！他的能力毋庸置疑。哎，跟房东确认了吗？啊，下周，你就把心放肚子里吧。吴哥哥，我保证一条龙服务，签约、搬家全包了。哎，你就放心吧，这床绝对没问题。上个月房东新换的。你把这个给他，我书放哪儿？我问你话呢。你平时又不看书。这个也要送啊？这个我最喜欢了。回头再给你买个新的。行行行，反正都是你买的，你爱送谁送谁。你这个人，千万别交女朋友。要是交了，能把全副家当全给人家。你这会不会太夸张了呀？哎呀，你还喷？你不是一直想买一套咖啡机吗？随便挑一套你喜欢的，我付钱。真的假的？什么都行。什么都行。喂，你觉得我过去还行吗？你这个人吧，脾气不怎么样，有时候还有点欠儿。啊，你知道我在说什么？我是说，对于女孩来说，说实话，你是最受女生欢迎的，光我们东新城就好几个女生暗恋你呢。你可别说你不知道啊，除非你是傻子。那你觉得我穿什么最帅？运动装吧，或者卫衣。小师妹们说了，你人又高又瘦，这么穿最好看，有一种少年气。请你的。啊，哦，谢谢，别客气。谢谢。姐，你人缘真好。你们是老熟客吧？哦，林阳跟老板是挺熟的，上次送完你们，他回不去家，就在这儿睡的。那还真是被我们拖累了。那杨哥什么时候回来？他呀，还真说不准。他平常要上班又要上学，自由时间本来就少，每次过来都来去匆匆的，1、2个月才打次照面。不过你们放心，他来了也是住我这儿，不会打扰你们。对了，这次房东肯这么快把房租给你们，他帮人说了不少好话。那等杨哥回来是得好好感谢一下啊。嗯，那他下次回来就1、2个月之后了。差不多吧。你什么时候回国呀？我比完赛就回去了。啊，那应该还能见着，不过可能就见不着了。喝酒吗？哦，我不了。我酒量不太好，但跟您喝随便了，随便了。
我们今天搬到公寓了，吴畏说你帮着和房东说了不少好话，谢谢。好说。又是好说，口头禅吗？我在上课，下课说。All right, class dismissed. I will see you next week. 想要查作业成绩，还是找我看期刊。想请你吃饭，谢谢你这学期的照顾。可以加上你的女朋友啊。最近有几个课件没做完，没什么时间。想要感谢我的话，就好好把作业写完吧。下周见。咱们刚过来那条街上都是些小饭馆，然后这边步行10分钟就是本城最大的商业街了。哦，这个楼吧只有1点，没有电梯，不过楼层也就4层，爬楼也不算费劲。小心台阶。我们先上去把东西放那边吧，然后一会儿我再带你介绍一下别的设施。好。Hey Chris. Hi, what's up? Nothing much. Yo. Hey, you're fine. Hey, Eric. Hey. 你们先打，我赶火车马上就走。你最近是不是有点奇怪呀？去吴畏那儿未免太勤快了吧？这周事情多，比较忙。给你的20万，给人家转过去了吗？放心吧，给了。这笔尾款到账，我也就彻底踏实了。梦想哥，这家地下台球室啊，从今往后就归你了。主要还是不想辜负他们。为了盘下这里，我这2个月穷的，连个贵点的汉堡都不敢买。那你要是困难的话，我找人再借点。不用，再有2个月应该就好了。而且我还有10万外债没有收回来，不用你这个已婚人士操心。我哥已婚，我未婚，杨哥，我有老婆本。瞎说什么呢？帮我和你哥打理好球房，才是正经事儿，听到没有？嗯，好。还有5分钟，必须得走。行，你留一下，帮我处理比赛的事儿。嗯，好。要参加这次9球比赛的人，过来。钱叔，您不过来吗？我行吗？我说你行，你就一定可以。都进来吧。来，谢瑶瑶大好，这是你俩的训练计划。钱叔，这是你的。啊，我们俩用1本啊。想要多的自己去复印。这一次的比赛是线上报名，你帮他们盯着点。有什么事情随时打电话，尤其是钱叔，年纪大了，比赛打一次少一次，千万别客气。能不能不要这么诚实啊？手机24小时开机，随时打，督促他们训练啊。嗯，好。有事电话啊。啊。I got you. How about here? Great.
Don't miss it. 你收拾好啊？我也收拾好了。哎呀，这个沙发还挺舒服的吧？是，真的软软的，也挺舒服的。不是，我姐这个房间有衣柜啊，有书架，有沙发，还有那个柜子。我房间怎么什么都没有？哎，最好的东西当然都要给你姐了。你说的也是啊。哦，对了，那个，你说你练球的地方在哪儿？能带我去看看吗？行，拿个球杆跟我走吧。行。那个，我去训练，你 OK， 去啊。行，等我回来吃饭啊。好，慢点啊。这个公寓啊，最早也是林阳推荐给我的，就是因为这附近有球房，方便训练。哦，就是这儿了。请进。谢谢。哎，How are you doing? Hi, Peter. Hey, ooh. Ah, new friend. Hi. This is Ling's friend. He asked me to bring her here, so please take good care of her. Lynn's friend? Well, then she's everyone's friend here. Hey, guys! This is Lynn's friend. Hi, welcome. He also said she can use his table. Of course. Back to work. Follow me. 走吧。 This table is reserved for Lynn only. Normally, no one else is allowed to play here. Just make yourselves comfortable. I will leave you to it. 林阳过去在这儿打工，教人台球，所以和老板关系比较好。在这儿啊，他的名字可比我的好人多了。感觉他在哪儿都待过的样子。打工狂人嘛，他在这儿呢，跟过华人巴士，教过人打台球，还干各种零工。反正呀，只要是不违法，他都干过。最不容易的是，不管每天多辛苦，他的台球从来没有断过。我这辈子呀，最佩服的就是林阳，我就服他，敢把自己往死里弄。你说他每天都练球啊？差不多吧。从小到大，除了生病发烧，没一天断过。这个是职业选手的训练强度，他又不参赛。他的事儿以后你让他自己跟你说吧。你先练着，我回去换身衣服就打工去了。不用我接你吧？哦，不用，我刚记录了。行，走了。哎，谢谢啊。 See you later. Oh, bye. Your name is? 英国。Ing. Yeah, okay. Okay, if you need anything or if anyone gives you any trouble, just let me know, alright? Yeah, okay. Thank you. Lynn's friend is our friend. Okay. 好像一下子走入了他的世界，每个人都和他有点交集。哥啊，出门啊？对了，打工去。哥，你最近是不是很缺钱呀？那要不这样吧，你的房租我给你付了，回国前的房租我都包了，行吧？我就是找点事儿做，不然一直闲着也挺无聊的，是吧？哦，不过谢谢你啊，对哥哥这么掏心掏肺的。哎，没事儿，都朋友嘛。行，那我先走了。行，哎，晚上想不想看歌剧啊？我那有几张票。歌剧，可是我还约了朋友，咱们看完一块玩吧。那行，那我晚上给你发消息，你到歌剧院门口等我就行。行，票在我朋友那。好嘞，啊，走了，拜拜哥。
好球。你不是在上课吗？下了课过来的，听说你在训练，顺路来看一眼。很意外吗？吴畏说你1、2个月才回来一次，所以才发微信感谢你的。这段时间比较闲。怎么样？这里的环境还适应吗？挺好的。他们说这是你平时用的，谢谢。要不要回去了？你应该也练了挺久了吧？我今天都是一个人在练，你要是有空的话，陪我开一局。不怕被我打哭吗？我水平还挺好的，起码是准职业选手，打不赢也不会哭吧？很多人小时候都被我打哭过，我也就是其中一员。那是不是他太弱了？他其实水平还行，只不过没我厉害而已。让不让球？对一个职业选手让球不太好。是不是强人所难了？看上去不太愿意。要不还是去吃饭吧，我忘了你刚下火车。哦，没事，我不饿。5局3胜，你要是有精力的话，9局5胜也可以。你开球。想打快球吗？还是说想稳着来？都行吧。你们女子组今年有一个夺冠热门，就是专门打快球的。我陪你试一。
Bye. See ya. Bye, Lynn. See you tomorrow. Bye. Bye. 黎阳，拜拜。哎，哎，我来。远来是客，你今天第一次来，孩子先算。不行， What are you two arguing about? Today it's on me. Well, thanks, man. Please, I'm still counting on you to teach my son. Of course, I'm his master after all. 走吧。Keep it. Thank you so much.